现在可能没有看到这张长桌，它是一张特别长的桌。然后今天这个吃饭就感觉非常正式，其实不是一个特别正式的一个吃饭，就是吃饭而已。现在是那个前菜，然后呢，我们今天吃了个西班牙菜。说这橄榄油是西班牙的，我西班牙你想没去过西班牙，唯一的会的一句西班牙语就是 Despacito。OK， 然后刚才有蘸那面包。哦，对，我还挺喜欢吃西班牙菜，西班牙海鲜饭，五沟火腿，伊比利亚是吧？我刚才还挺香的，面包应该是酥的，里边有香软香，真不错。这啥？哪个是萝卜？这上面这是萝卜，这是萝卜，这是上面是甜菜根，萝卜也是根吗？像是，就是炸的某种植物，霸王花，然后加鱼子酱，这个我也不知道是什么酱，尝一尝。哇，口感好复杂，有4种味道，草味，有那个鱼子酱那种咸味，然后还有那种不知道哪来的那种酸味，还有一点点甜，起码就好几种味道，挺复杂。能吃到那个火龙果的味道，就那霸王花那火龙果的味道。然后这个是个波司登龙虾，然后对沙拉，尝一尝。是一个，哎，这条是甜甜的，一点不酸，腌制过的。就比那个汁水更多一点，没那么甜。来个基本，很有番茄味，很像个番茄。我最期待的一道就是我唯一知道的一道菜就是海鲜烩饭，等忘了，尝一尝。跟我想象中差不多。简单介绍一下，跟我平时吃到的也差不多。墨鱼汁，这样，这个牛排火候控制的不错。你预估几分熟？5分吧，这看着就像5分，这是合5分的5分，我觉得。青椒酱我第一次见。最后一道甜品，吃完今天就完事儿了。耶稣人民币，完事儿了。